在这个疯狂的时代，我们很幸运的手握自由。你可以说你想说的话，做想做的事，可以拥有你独特的个性。面对周遭所有的痛苦与快乐，你还可以哭泣，你也可以大笑。你能尽情感受所有的一切。你的喉咙不会像是被任何你无法解释的事情堵住。你能高声唱着歌，你能悲伤地说出难受的事。你的声音能被听见，透过任何方式。重点是你的声音或许有许多包含着你的过往与现在，还有你的理想与理想中的未来。无论是黑是白，是喜是悲，最幸运的是你能说。透过声音，你能被他人听见与传播。透过他人的声音，你能明白世界上不是只有你一个人。在 YouTuber 之后， Podcaster 们也想用我们最擅长的声音，呼吁各位1月11号一起出门去投票，让你我的声音持续被听见，传递你想传递的所有一切，给身在远方或是近在身旁的人们，致所有深爱这里的各位。1月11投出你的一票，那是这片土地上最重要的声音。本次节目由 SoundOut 与 First Story 共同发起，所有参与此计划的 Podcaster 们无任何盈利，不接受任何植入。我们希望你能将这集节目分享给你周遭所有的人们。我是敏迪选读的敏迪，我是 TK Talk 创投观点的 TK， 我是青春爱消遣的消化饼，我是 First Story Lab 最偏激的 Podcast 的 Kirk， 我是邓丽，我是 Sex Chat 弹性说爱的杨，我是宝博朋友说的可如君宝博，我是那些你不敢问老板的事的Jack Katie， 我是校级男子，我是科技导读的周清华，我是通勤学英语的张老师，我是 Barney's Talk Barney， 我是海苔熊心里话海苔熊，我是转角国际重磅广播的编辑七号，编辑八号，雀雀聊影剧的雀雀，我是法克电台的杨贵志，我是鬼岛之音的 Emily 凯西 Thomas。 1月11我们一起回家投票。